大家好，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小程序变现项目玩法、图文玩法、工具玩法、小游戏玩法、稳定高收入，一共是173节课程。现在小程序变现是变得越来越火爆了啊！之前咱们网站也发布过很多关于小程序变现的这个教程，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这个最新版本的小程序集合项目啊，包含了这个图文玩法、工具玩法，还有这个小游戏玩法等等啊，非常全面，以及相应的这个教程。我们来看一下百度网盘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一共是有173节视频课程，非常全面的一套小程序变现零基础教程啊，各种各样的玩法都有。大家都知道，在这个互联网上赚钱，玩法是在不断的更新的，我们要及时跟上项目的变化啊。所以说，这次给大家带来的就是包含了目前小程序最火爆的几类变现啊，非常全面。如果大家想要进入小程序来进行变现，或者是目前在做小程序但是没有找到头绪的小伙伴，不妨来看一下这套课程。大家可以在咱们的网站苏米66.com 里面直接搜索小程序变现项目就可以找到了，也可以在咱们视频下方的说明区这个位置看到咱们的网址，大家可以复制以后点进来进入咱们网站，然后直接搜索小程序变现项目就可以找到这套详细的教程了，大家可以自行下载进行使用。